上结实，烟雾呛人，飞溅烫伤。全新密封焊接舱，采用高性能玻璃纤维布，双层硅胶防护涂层，1200摄氏度耐高温内沉，轻量化设计，方便拆卸省空间。双轨密封拉链，魔术贴架排气阀双重防煞，烟雾自动清理，轻便防护，让专业更自由。